独家专访。从1995年出道至今，胡兵一直顶着首席男模的光环在娱乐圈打拼，模特、歌手、演员、主持人，娱乐圈的各种工作胡兵几乎都尝了个遍。从2006年远走美国，再到2011年正式回国发展，之后的一年多又接连出演了多部影视剧，胡兵正试着重新走回到人们的视线当中。我方振宇愿意娶你为妻，我发誓我会好好对待你，无怨无悔，你愿意吗？我要知道我的未来这么美好的话，我早就把你娶回家，让你过上幸福美好的生活了。嘴真甜，真会说话。回来以后我做了一些功课，就是说把国内的各种各样电视剧、各种各样电影都演了一遍，比如说像《步步惊心》啊，还有很多的戏我看了以后我都觉得都还挺不错的剧本。这一年多的时间拍了很多的电影和电视，差不多十几个作品，然后我会发觉其实观众喜欢的东西是最真实的东西。都说男人四十一枝花，已经43岁的吴奇隆正是凭借《步步惊心》中的四爷焕发了事业第二春。那么只比吴奇隆小1岁的胡兵是否也想再红一把呢？不存在第一春和第二春了，已经好多个春了，反正。但是对我来讲，我已经确定我自己要在这个行业里做这么久，所以说就踏踏实实的做，也不在乎是第几春了，反正就是慢慢的拍吧。话虽如此，不过哪个明星不希望自己有超高的人气呢？在2012年底，一部电视剧《姐姐立正向前走》中，胡兵就本色出演了一位熟男。虽然戏份不是很多，但这次尝试就相当的成功。虽然我溜得不怎么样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会紧紧抓住你的手，不会让你跌倒。胡兵的这次客串不仅带来了意外的收视率，也给他带来了不少的人气。而随着如今娱乐圈熟男大叔的流行，已经42岁的胡兵信心满满，直言自己也是熟男队伍中的一员。我相信我是属于那种酷大叔的那种大叔的那种代表吧，因为这之前演了几部戏以后，我会发觉越是表现自己本身的东西的时候，观众越喜欢。那大荧幕里需要的是男人，不是男孩，所以我现在已经不是男孩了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时机对我来说是挺好的。除了戏路上的改变外，2011年胡兵还成立了自己的工作室。不过与其他明星工作室不同，胡兵工作室并没有签约其他艺人，只是将注意力放在了自己的身上。我可能没有办法，因为我觉得对这个行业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以前想做的事情太多，那现在把它归根结底就是在表演上面好好的去努力做好，就已经很不错了。好像之前你说过，你好像自己不太适合做生意，是吧？对，我做什么就都赔，所以说我也不想做，因为心地善良，有的时候会被人骗，所以说我也不太适合做这个事情。工作中胡兵有自己的压力，也有不得不面对的无奈，而在戏外胡兵也是一个相当会经营生活的人，旅游美食都是他的爱好。我很喜欢旅游，就是说我每一次拍完一部戏以后，我就会去国外待一段时间，一边旅游一边看很多东西，认识很多人。美食就是基本上就是一个吃货，就一直喜欢吃，但是因为自己的工作，所以有的时候吃起来我还是比较注意的。对，喜欢吃什么？我比较喜欢吃肉，肉食动物，就是各种各样的肉。前两天胡兵在宁波出席了电影《恋上2013》的开机发布仪式，虽然说在这部电影当中他只是友情客串几场戏，可是在发布会的现场他一出现便抢走了几位主演的风头，全新的熟男形象让人眼前一亮。由厉威廉、张兰心主演的电影《恋上2013》开机发布会上，众主演悉数亮相，华丽走秀。本是低调现身的胡兵，却因为新造型吸引了众人的目光。每天有这么多的工作，就把头发剪了，这样的话也不用弄头发了，就直接就出去了。然后我觉得省事儿，这个发型是自己剪的，因为这个就拿剃刀直接剃，就是平均剃就好了。你可以帮我修一下。哎，你要小心哦。除了新发型，已经迈入不惑之年的胡兵，近年来又是开工作室当老板，又是做制片人，不断拓展新身份。而近期的几部电视作品反而都是客串，这让很多观众不禁怀疑他会不会逐渐转战幕后。对此胡兵予以否认，对于重返荧幕野心十足，透露自己进军好莱坞的新计划。去年的工作量没有那么大，今年工作量提上来，差不多5个作品要做吧。今年也会跟美国的导演合作两个作品，那两个不同的导演合作作品，那然后还会在美国拍一个电视剧，
所以拍美剧，所以说我想今年的工作全部完成的话，应该是到明年3月份。